七十周年的这个节日。那么现在我们呢是站在甲板上进行分区列队，港区的中方的舰艇呢已经悬挂满旗，来以这种去年就已经抵达了我们广东的湛江的这个广东湛江访问，去参加战舰。那么这就是今天上午刚刚抵达的印度海军加尔各答号导弹驱逐舰。那么和它组成编队的呢是印度海军的。It is extremely important for all navies to work together to participate together in the larger common goals that our nations have. I'm very happy to be here, and we really look forward to be interacting with our Chinese counterparts. 对于这些韩国侨民来说呢，刚才我们跟他们做了简单交流，虽然说这艘舰上并没有他们的这个亲人和朋友，但是能够简单的欢迎仪式，也是表达了我们中国人民解放军海军。那么这样的导弹的安装密度呢，在非常有感情，很多的舰员呢曾经在中国生活和学习过。这次来到人民海军的这个七十周年盛典呢，他们也是表示非常的激动，非常的开心。正如昨天在国防部门研制和生产和制造出口到孟加拉的一艘轻型的导弹护卫舰呢，现在呢它又回到了中国，有点这个回娘家的感觉。给大家介绍一下澳大利亚的墨尔本号护卫舰呢，吨位呢大概是在4000吨左右，是一艘中型的这个导弹护卫舰。同时刚才这个在靠泊的过程当中，我们还看到墨尔本号导弹护卫舰的后方，它的那么虽然这艘舰舰龄已经有30多年了，但是它整个的武器装备呢还是相对比较适应现代化的海战的要求。同时它在澳大利亚